只因男友和别的女孩说了句话，女人竟撬开他的嘴，拔光了他的八颗律师牙，鲜血伴着哈喇子一股股的流了出来。可女友觉得还不解气，竟将目标瞄准了男人的舌头。二人相识于牙科诊所，那天男人做完根管刚刚回家，竟发现主治医师穿着睡衣坐在了自己的沙发上。这种直白的追求让男人震惊不已。男人是个学校老师，某天他的学生遭受家庭虐待，他出于关心便拨通了报警电话，可女友却怀疑两人关系不一般，和他大吵了一架。第二天小美一直没来上学，打电话不回，发短信不接，下一秒老师突然收到了女孩被绑架的图片。小美说她此时正在一家酒店，因为欠钱让债主给绑了，恳请老师千万别报警，赶紧带点钱来江湖救急。老师一路小跑，很快便找到了相应房间。他冲进室内刚要给女孩松绑，此时房门突然关闭，一个低沉的声音传了出来，绑匪说自己正在直播，让男人拿起球棍将小美暴打一顿，否则他就将女孩的高清照片公布全网。为了守住女孩名誉，他只能答应了对方的要求。可绑匪屏蔽了两人对话，网友只看见男人拿着球棍一点点向女孩走去，直播间里骂声一片，纷纷谴责老师的无耻行为。就在男人高高抬起球棍的时候，绑匪突然关闭直播，果断开撩。原来此时的警方已经来到了案发地点，几人冲进室内，房间里只剩下了女孩一人。由于全程蒙着眼，小美也不知道老师的具体去向。阿宪在停车场捡到一块手帕，仔细一闻是麻醉剂的味道。小直在室外抓住了逃跑主播，可此人却声称自己并不是绑匪，他只是拿钱办事。阿宪闻了闻他的手，的确没有麻药的味道。主播只知道雇主是个女人，女人说那个老师是个衣冠禽兽，这么做只是为了教训一下对方。老师失踪时，小美听到了推拉门的声音，现场的女警感觉男人可能还在房间之中，选酒查看了宾馆平面图，发现房间果然有个夹层。女警推开暗门，里面竟别有洞天，她顺着楼梯向下走去，此时绑匪已经薅掉了对方32颗恒牙。就在她准备割下舌头的时候，一阵脚步声从远处传了过来，女警刚一开门，老娘们儿便冲了上去，两人打的是有来有回。大部队赶来的时候，女人早已逃之夭夭。男人口吐鲜血，说出了绑匪身份。警察调取资料，发现这个宾馆是女医生爸爸的遗留财产。追捕逃犯时，阿宪被一针扎到了脖子，女人嘿嘿一笑，针管里是传说中的含笑半步癫，只要走上两步，轻则末梢神经坏死，晚期就是植物人。全酒立马让小直接了瓶自来水，可到达现场的时候，女人已将铁钩对准了阿宪眼睛，千钧一发之际，阿宪用尽全力甩开女人，小直将对方按在地上，队友赶紧给阿宪喂水，宪哥终于缓了过来。故事的结尾，男老师成功获救，小美也在众人的鼓励下向虐待自己的养父母发起了诉讼。